神对人的爱不勉强，不胁迫。神是自由恋爱的神。对你朋友讲说，神是自由恋爱的神。利未记第1章说什么？耶和华从会幕中呼叫摩西，对他说：“你晓谕以色列人说，你们中间若有人献供物给耶和华，所以若有人，神没有强迫，没有规定，神没有拿刀拿枪来胁迫你说你一定要爱我，你一定要跟我结婚，你要跟我合一，神没有这样子。神不用武力，神不用恐吓，神甚至不用地狱来威胁你，一定要爱他。神乃是用他火热的爱，要来电你，要来吸引你。可是我们人常常对神的爱依然如何？依然是木头，是石头啊！依然是怎么样？是无动于衷，没有反应啊！我们依然是怎么样？依然是完完全全的被动，要求神啊，你要爱我，你要爱我。我们一点都不爱神，一点都不爱神。弟兄姐妹们，圣经当中告诉我们，神所要的祭其实不是牛，不是羊。牛和羊不懂得爱神，你知道吗？牛羊懂得爱神吗？人对牛尚且是弹琴，所以牛羊不懂得要如何对神的爱有燃烧，然后有圣洁，有合一，不懂。可是神所创造的人呢，是非常懂这些的。可是我们人却把本来该对神的爱，去爱马门，去爱金钱，去爱男欢女爱，去爱金银财宝，去爱成就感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主动的去追求钱，哪里有钱我们就往哪里跑，就往哪里搬家。只要有钱，你什么都可以做出来。可是我们对神的爱呢，我们却毫不主动的去爱神。弟兄姐妹们，圣经当中告诉我们，耶稣对神的爱，请问是不是主动的爱？耶稣说：“我有权柄舍掉。”他有权是主动的舍掉自己的性命、身体，流血、流泪，然后呢，来把自己主动的奉献给神。上帝说什么，耶稣就做什么。耶稣完全按照神的旨意，完全按照律法书、先知书和诗歌智慧书所记载的，耶稣是毫无异议的，完全顺服，完全主动的遵行出来。耶稣主动的医病赶鬼，耶稣主动的传道什么？诉说天国近了。耶稣主动的让水变成酒，让5饼2鱼喂饱5000人，主动的走海，走在海面上去救那个将要溺毙船要翻覆的那些他所爱的门徒们。所以耶稣的爱是一直主动的，因为耶稣听上帝的话。利未记告诉我们，上帝晓谕摩西，上帝没有直接晓谕亚伦，是摩西在传上帝的话给亚伦。所以耶稣是照上帝的话主动的去爱，亚伦是照摩西的话如何主动的去行，很重要吗？这是一个次序的问题。上帝、摩西跟亚伦，所以这种次序、这种权柄，我们不能够混乱，不能够弄错。所以我们要知道，听命胜于献祭，顺从胜于羔羊的自由。所以主动做什么呢？来主动的跟上帝讲说：上帝啊，我在这里，求你差遣我。主动的对上帝讲说：上帝啊，我愿意爱你，比爱可见的，比爱这些感官可以触摸的更深更深。上帝啊，我愿意回应你对我的呼召是要喂养小羊。神非常非常爱那些刚刚上教会的人，谁非常非常爱那些怎么样？那些还对神完全不明白的人，这些人叫做小羊。
耶稣跟彼得讲说什么？大家看一下约翰福音。所以我们如果要对神回应爱的话呢，你要主动的去爱你的周遭所有的人，你要主动的去传福音，主动的去做见证，主动的去救灵魂，主动的去把这些初信主的、这些还没有信主的人当成你的羊，好好去引导他们，去寻找他们，去呵护他们，去喂养他们。所以约翰福音这里告诉我们怎么样？耶稣告诉我们，如果你爱他，你要做什么呢？爱他去做什么？约翰福音的21章告诉我们，21章的第15节，耶稣对西门彼得说：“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？”彼得说：“主啊，是的，你知道我爱你。”耶稣对他说：“你喂养我的小羊。”耶稣第二次又对他说：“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吗？”彼得说：“主啊，是的，你知道我爱你。”耶稣说：“你牧养我的小羊。”好，接下来耶稣第3次又问他，结果呢，耶稣又吩咐他说：“你喂养我的小羊。”你的周遭有好多小羊，他们需要你的爱，需要你的喂养，需要你的看顾。神希望你主动的回应对他的爱，爱神所爱。你爱神就要爱神所爱。那神爱什么？神爱世人，神爱你去喂养这些需要神爱的、需要福音救恩的小羊。弟兄姐妹们，神告诉我们，他所要的其实不是牛，不是羊，他所要的乃是不愿意怎么样？一人沉沦，乃是愿意人人得救，人人悔改。神乃是要我们的确在世上彼此相爱，靠圣灵的火焰，靠圣灵的能力，好烧去一切的悲情下品，好烧去一切的败坏跟罪恶、肮脏跟污秽，让我们教会能够成为金灯台，让教会的烈焰，让教会的火光能够除去社会的黑暗，让教会照亮这个世界。这是神的心意。弟兄姐妹们，我们要主动的来，大家说，第一个，我们要对神有什么？献身舍己的爱。第二个呢，要燃烧馨香的爱。第三个，要心腹装饰的爱，装饰整齐，等候丈夫，然后享受亲密，享受合一。这是神希望你对他回应的爱。我们来祷告。天父，我们知道你的确是爱我们，圣经当中不断的告诉我们，你对我们的爱就如同新郎对新娘的爱，是完全的，是负责的。主啊，是舍己的爱。天父，我们恳求你，让我们对上帝也一样有合神心意的最美好的、最真理性的回应。如此祷告，奉耶稣名，阿们。好，我们来圣餐礼拜。好，圣餐。